没想到当初说要给我做媒的人，如今居然成了我相公。想不到当初死活不肯相亲，叫我死了这条心的人会成为我的娘子。你看，本来应该是高兴的事，我还把氛围弄成这样。相公，你要记得我，不论发生什么事，你都不可以忘了我。你我今日既结发为夫妻，自然是要恩爱两不疑了。我会一直等你，直到你安然归来。娘子，不知羞。我这也是有道理的，好不好？毕竟你马上就要回北海修行，我可是要守活寡的。好了，不招惹你了。相公。相公，我要把我这半身龙骨还给你，把我这三年来多活的喜乐回忆也一并还给你。你不欠我的，你我这也算是地结良缘，修得圆满。我这一生所求所愿所得我都已经有了，没什么好后悔的。贪嗔痴恨爱恨情仇我都愿意释怀。千年百年都不能忘了吗？